各位兄弟，大家早早，大家平安。咱要来进入耶利米书第51讲的讲坛。今日早起，咱要来请明文执事，带咱大家来做开始的祈祷。阮的天父，阮感谢你，今仔日会使和大家聚集伫你的面前，军队陈牧师来领受主你的话语，求你开阮的心门，开阔阮的见解，也对你的话中去领受主你要爱阮去尊趁的代志，也求你保守阮每一个人的心怀意念，互阮会当刚强壮大。阮将过来时间交伫你的手中，求你带领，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阿门。多谢。咱伫耶利米书看到最后46章到51章的部分，就是上帝对列国的审判，甲遮的预言，拢是包围伫耶路撒冷、南国、犹大四周围遮国家。特别最后是50章到51章来针对巴比伦，讲到巴比伦王所刷遮伊的遮王位、遮的后代也要来经历上帝刑罚，到上帝伊的旨意要得成。这个巴比伦是伫主前539年的10月13号去互波斯来攻破，伊是用这个巴比伦的河水改道的时机，来进入这个巴比伦的城门。用这个巴比伦的城门，今日咱来看到这个圣经对这个城门的形容，敢亲像这个耶利米有亲身去到迄个所在共款，上帝拢将遮个代志来显现出来。对于46章的埃及、47章的非利士、48章的摩押，然后49章讲到阿文、以东、叙利亚、基达、哈索甲以南，然后50章到51章是讲到巴比伦。昨咱看到上帝预言巴比伦的灭亡，甲责备巴比伦。今日要继续看的是上帝伊要安怎透过伊的毁灭的这动作，然后甲对上帝阿乐，巴比伦也是上帝手头的工具，但是上帝嘛要转来回过头来审判巴比伦啦，所以上帝安怎样来调动列国来围攻巴比伦？这种是以色列人过去受巴比伦的欺负，即马上帝要来替因伸冤但是咱会知影讲，这个代志是等耶利米在写的时阵，这个代志拢还未发生抑佫有超50几年以后才会发生。但是呢，上帝拢已经将这个代志拢定着写伫耶利米书的中间。上帝嘛爱照巴比伦安怎对待别人，就来对待因。这嘛是咱昨看到的重点。最后讲到耶利米书这个耶利米的一段的预言，就是上帝通过这个耶利米所写的册来预言巴比伦的定论啦。这是今日咱要读的这个第51章，嘛是耶利米书中间上长的一章哦。咱要来请明文这书带咱大家来读。今日这段大先生请来对第1集来读到14集1到14节。明文的麦克风爱开上主安尼讲，看咧，我要用毁灭的大风攻击巴比伦甲伊的人民，我要派外国人来侵犯巴比伦，亲像大风咧吹这麦花，因要甲因的国土拍甲空空，毁灭因的日会到。因要对四周围来攻击巴比伦，毋通互巴比伦射箭的兵射箭，毋通互因有机会武装起来。因的少年人，恁毋免甲因珍惜，着甲因全部的军队消灭。巴比伦人会伫家己的城市受害。伫逐条街路，互人刣死。以色列人甲犹大虽然踮所在得罪我以色列圣神的上帝，毋过因又无互上主万军的统帅因的上帝气杀，着赶紧逃走离开巴比伦。虽然顾性命，毋通因为因的罪甲因做伙灭亡。
因为上主报仇的时已经到，我要互巴比伦受报应。巴比伦以前是上主手中的金杯，互全地人拢啉甲水茫茫，列国捌啉因的酒，啉甲发狂。巴比伦的夫人倒坏毁灭，因着为因哀哭，着甲因抹耳芳，减轻伊的疼叹，伊可能伊会好。住伫巴比伦的外国人讲，阮捌想要移巴比伦，毋过无效。即马咱着离开，逐个人倒去厝的故乡，因为巴比伦所受的刑罚真大，大甲天甲上强。上主的子民咧反复，上主已经宣布咱公义无罪，来，咱着甲西安宣扬上主，咱的上帝的作为。上主决定要毁灭巴比伦，着激动米底亚的君主来攻击伊。这是上主要报仇，也是着伊受毁坏的圣殿报复。指挥官下令，钱外甲福占盾牌压下抓在，徛伫大旗，用大旗做信号攻击巴比伦的城城，加强固守守望台，派卫兵轮班，佮派人埋伏，关系巴比伦子民的命运。上主安尼决定，嘛安尼实现。巴比伦啊，你的境内有真侪河流，毋过顾及真侪的财宝，毋过你的终极到啦，你的性命到这为止。上主万军的统帅指家己立誓讲，我要召集亲像草蜢仔甲遮尔多的大军，侵占恁的土地，因会对恁发出胜利的欢呼。多谢。好，伫即个51章煞者是50章，好，即个上帝对巴比伦的审判，好，总是咱看到，好，都是用即个哀歌的方式，好来写，好，是亲像一首诗。上帝讲出伊安怎用即个风来毁灭，即个风吹来时阵，好，上帝要差遣外国人，好，外国人来将即个巴比伦亲像即个稻草共款，安尼搬去伫半空中。然后，即个风来甲因吹散，互即个国家灭亡四散。然后伫第5节所在嘛讲着，因为因拢得罪上帝，所以因为因无互上主万军的统帅来气杀。但是上帝伫即个第5节即句话呢，就是讲虽然以色列的犹大的百姓得罪上帝，但是上帝呢无甲因气杀，犹原要来处理巴比伦。所以第60章讲着离开巴比伦，昨个第50章第8节嘛是讲着要离开巴比伦啦，因为巴比伦要灭亡，所以来唤起这犹大人受掠犹大人就要早来离开啦。所以因3摆受掠。但是嘛，3次的3摆归回啊！伫第7节讲着巴比伦是上主手中的金杯，好，所以咱伫但以理书知影巴比伦就是即个大汉人，这个大的金像的即个金的头，总是即个杯代表是停即个酒，列国拢啉巴比伦的酒，啉甲发狂啊！来啉甲醉茫茫，就是伊会对这个后坐力甲影响力，影响这列国。总是第9节讲，住伫巴比伦外国人，上帝呢，外国人讲，因想要来救巴比伦啊，但是巴比伦已经无救啊，因为伊受罚的刑罚真大，大甲拄天烫到强冲啊，所以上帝要来审判巴比伦。
11章嘛讲到上帝要毁灭巴比伦，就派米底甲米底亚就是波斯马代，所以对这个地图当看到米底亚是伫巴比伦的北方啊。所以上帝捌讲，伊要对北方来审判，是巴比伦从北方而来。即马巴比伦的北方就是这个米底亚，所以米底亚，这是因为上帝伊要报仇，要为着伊受毁坏的圣殿来报复，所以上帝就来指示，这个波斯马代以兰人，因联合起来，来攻击巴比伦的城墙，来攻击巴比伦的子民，就算讲因为很大的河，伫这个近来有真侪河流啊，就是这幼发拉底河跟这个底格里斯河，这大河伫圣经中叫做是伯拉河伯拉大河。总是巴比伦伫这个大河的中间，总是呢，伊的终局到伊的性命到这为止。上帝讲，这个战争上帝一定会赢，巴比伦一定会输。煞者佫继续请铭文传咱来读对15节到30节，对上帝俄勒甲对巴比伦的宪法15到35节。耶和华用能力创造地，用智慧建立世界，用聪明展开这个天。伊一个出声，空中就有侪侪水激动，互因的分母对地极压起来。伊为着雨创造四人，伊互风对伊的虎口出来，逐人拢是戆的无财物。这人像拢为着伊雕刻偶像来见笑，因为伊所铸造的偶像是假的，也无活开伫伊的内面，拢是空空，是袂互人的所造。到办理因的时，的确受诛灭。雅各的份也无亲像这个，因为伊是创造万年的主。以色列也是伊产业的支派，万军的耶和华是伊的名。你是我的，继续到35条。你是我的捕头，高前的祭司，我要用你的拍碎，我要用你拍碎列邦，用你来毁灭列国，用你拍碎马甲骑马的人，用你拍碎战车甲坐伫顶面的人，用你拍碎查甫人甲妇人人，用你拍碎老人甲囡仔，用你拍碎少年人甲在色女，用你拍碎牧者甲伊的羊群，用你拍碎做田的人甲伊的一对牛，用你拍碎总督甲官员。耶和华讲：早巴比伦甲加勒底徛起的百姓，伫锡安所行一切歹，我要报应因，互恁亲目看见。耶和华讲：你这个行毁灭的山啊，看我对着你毁灭全地，我要伸我的手伫你的顶面，对山岩甲你落落去，车你落去，互你成做烧火的山。人的确无对你遐处一块石做厝角，也无一块石做地基。你要永远趴风，这是耶和华讲的。着伫境内野大旗，伫各国中分扫角，雕旗备办列国来攻击伊。招敌亚拉米尼、亚斯基纳这个国来攻击伊，佮派军长来攻击伊，互马兵上来亲像粗毛的草莓啊！雕旗备办列国甲马代的列王，伊的总督、伊的官员，甲伊所管全地的人来攻击伊。地震动，佮
凄惨，因为耶和华攻击巴比伦的旨意已经定着，要互巴比伦的地塌方，无人徛起。巴比伦的勇士要爱交战，住伫营盘内，伊的力已经无，诚做亲像妇人人。因的厝受烧，因的门拍切。走文书者走去得到走文书者的报消息的，得到报消息的。报告巴比伦王知，伊的城、伊的城四面互人摕去，路头互人占去，路德受火烧，交战的人也惊吓。万军的耶和华以色列的上帝安尼讲：巴比伦亲像砌城，已经项搭甲平平，阁无甲偌久收成的时就到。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吞食我，剁碎我，互我诚做空的器具。伊亲像大鱼吞我，用我的宝物充满伊的腹肚，阁将我吐出来。锡安徛起的百姓要讲，巴比伦用木力款待我，甲我的身体，愿这个罪归伫伊。耶路撒冷人要讲，愿留阮的血的罪归伫家地底徛起的百姓。对15节到35节这段，咱犹原继续看到上帝伊对这个巴比伦伊的这个主权，所以才有一段俄落的诗是15节到19节，15节到19节，这段呢嘛是出现伫这个第10章的12节到16节，会当讲一模一样。但是第10节的时阵，迄阵俄落的对象是犹大即马呢，俄罗的对象是犹大通过巴比伦对象的俄罗，所以甲亚利米少年的时阵的语言，搁一摆提出来伫即个所在。然后上帝嘛讲起，伊要用锤，就是对20节开始，上帝的斧头，也是上帝铁锤铁锤，来甲即个列国来拍喙讲喙，所以是遮尔无留情，所以安尼上帝来修理甲刑罚。24节讲到上帝的刑罚中间，伊要对北方列国，所以拄则看到遮有讲到3个所在拢是对北边阿拉腊、甲米尼、甲阿什基伦，拢是伫即个巴比伦的北边的所在，亚拉腊、米尼、亚什基伦，拢是对北方的所在、里海的所在，来占到伫即个巴比伦，上帝要来刑罚，甚至来裁因的基所以遮毋是只有一个国家，是列国，甚至马代就是即个波斯马代，伊嘛是联合起来，做伙来攻打，伫即到即个巴比伦所在。因为上帝旨已经定着，所以遮形容甲非常的遮焦，就是24节到35节遮，伫形容遮过程，巴比伦伊个大个所在，伊个门宫，伊个城门。伊的即个船走船即个渡口32节，甚至即个送批连续走来，报消息一个搁一个，拢走来要报互巴比伦王知，城达边拢互人攻破，所以即个城呢，即个巴比伦王虽然毋是尼布甲尼撒，是伊的孙伊的孙的孙总是若是拢共款，拢敌人就是不断入来，亲像即个互人吞打到边，阁无偌久，就是要收成安尼，就是迄个河场上面，迄嘛是代表一开始讲迄个毁灭的风吹来，拢要甲遮个拢扫平耶路撒冷的，伊的即个王尼布甲尼撒，甲阮吞灭，甲阮剁碎，阁互阮亲像壁空的器具，伊亲像海怪，甲阮吞落去，将阮的宝贝食了，就甲阮配出来。即个形容呢，甲即个启示录，咧讲到迄个海上来的兽，讲到即个情景呢，是非常的共款总是所以伊毋是代表上帝，尼布甲尼撒呢，是代表亲像魔鬼共款，总是带伫锡安的主面，就是即个大金像的头即个带伫锡安的主面呢，因看到上帝替阮报冤，因留阮的血
愿因遮会接受报应，所以因甲上帝祈祷。好，所以这是这段，咱继续搁请明文潮咱来读30、60到58节，36到58节，上帝讲到巴比伦的命运甲灭亡。所以耶和华安尼讲：看，我要替你伸冤，也要替你报仇。我要互因的海打去，互因的水泉无水。巴比伦要成做土堆，做野狗大的所在，做通应咬、通起笑食，也无人徛起。因要亲像蛹的屎，咬吼，亲像细只的屎吼叫。当因小的时，我要互因办酒道，互因酒醉，互因快乐，长困永无精神。这是耶和华讲的。我要带因落去，亲像羊仔囝，亲像公的羊仔，公的山羊甲受抬的地，是沙曲安尼受攻破。天下所学落的安怎受霸占？巴比伦伫列国中安怎变做趴荒？海水中开淹过巴比伦，以互济济涌盖肉盖肉砍盖肉，伊的城变做趴荒，打的地沙甲沙漠，无人徛起，无人经过的所在，我要兴发比列伫巴比伦，我要挖出来伊的喙所吞的，万百姓无搁归伫伊。巴比伦的城也要倒坏，我的百姓啊，恁着对因的中间出去，逐人救家己。闪避耶和华的大受气，恁的心毋通失当，也毋通因为境内的所听见的风声来惊吓，因为今年有风声传来，明时也有风声，境内有强暴的官长攻击官长。看日子要到，我要办巴比伦雕刻的偶像，互因全地见笑。伊遐的受抬的人要倒伫因的中间，迄时天地甲其中所有的，要因为巴比伦失败来欢喜，因为惊毁灭者要对北方来到伊遐。这是耶和华讲的。巴比伦安怎互以色列受抬的人倒落去？亲像安尼，伊全地受抬的人也要伫巴比伦倒落去。闪片刀剑者紧走，毋通徛起，着伫远远的所在纪念耶和华，心内追想耶路撒冷。阮因为听瑞美闹开，满面见笑，因为异邦人入耶和华的厝，遐会城的所在。所以耶和华讲：看日子要到，我办巴比伦雕刻的偶像，通各受伤的人要嗨惨，巴比伦虽然上到天，虽然伊互坚固悬的所在搁较坚固，又搁有惊毁灭者要对我食甲伊遐。这是耶和华讲的。对巴比伦有哀哭的声，对加勒底人的地有大毁灭的声，因为耶和华毁灭巴比伦，互因中间的大声刷去，因的影哗吼，亲像济济的水，伊弹的声也发出，因为毁灭来的
来攻击巴比伦，伊的勇士受掠，因的弓得到阿姐，压制。因为耶和华是行报应的上帝，伊决断要报仇。君王名做万军的耶和华得讲：我要互因的贵族、博士、总督、官员以及勇士拢酒醉，应困无精神。万军的耶和华安尼讲：巴比伦各大的城要一尽倒歹。伊悬大的城门要互火烧去，众百姓所着磨的要归伫空空，列国所着磨的要归伫火，因拢要厌惯亚神。亚神。好，伫即段咱看到即个上帝伊要替伊的百姓来伸冤啦，总是嘛看到巴比伦亲像即个趴远的所在，所以上帝要叫巴比伦安怎对待别人，安尼来保护因啦。才有讲到扩大的城门，开阔的城墙全部倒坏，巴比伦的城门，上悬的也是即摆考古挖出来，迄个甲迄个城门就够公尺。即个巴比伦的城墙，嘛要拆毁啊！即个城墙，因为高度，有即个外墙有4公尺，内墙呢6.5公尺，中间佫有让一个7公尺的护城河，遮尔高的城墙呢，总是拢拆毁拆了，所以上帝这段预言呢，真正是非常的即个讲出巴比伦因所拄着情景，最后是即个即个亚利米信息的结束。伊安怎传到巴比伦啊？最后这段59节到64节，请这个明文做继续传落来读。犹大王西底家继位的第4年，上去巴比伦的时，马西亚的孙尼亚的囝西拉雅甲王三甲去。西拉雅是王的内侍卫，天子亚利米有话吩咐伊。亚利米将一切要临到巴比伦的灾厄，就是讲到巴比伦所写一切的话，来记上册。亚利米对西拉雅讲：“你到巴比伦的时阵，着紧读这个册内底的话，搁着讲耶和华，你论到这个所在，捌讲要灭伊，甚至无人徛起，连情绪也无会。”的确永远拍风。你这个册读的，你着绑伫一块石头，等落去伯勒河中，讲巴比伦为着耶和华所要降予伊的灾祸，的确亲像安尼沉落去，袂阁起来，伊拢袂亚善。亚利米的话到这为止。伫遮咱看到即个时间点，就是由西底家王继位的第4年，就是主前的593年啊。伫迄年中间，就是西底家王伊在摇摆不定，伊想要去投靠埃及，总是伊个听个知埃及袂当斗相共，个要转去去找巴比伦，所以去找巴比伦的迄年呢，伊就派伊的官员，即个即个西莱雅，西莱雅是伊的内侍哦，所以亚利米可能嘛有熟悉即个西莱雅，就将一切即马要上帝毁灭巴比伦，就是对50章甲51章遮长的记载呢，写伫册内，写伫一卷册。亚利米就对西莱雅讲：你去到巴比伦时阵，就宣读写即个册卷的话啊，所以上。即个的话呢，毋是要讲互咱听尔，是上帝嘛讲互迄当时，要搁真勇才拄开始要起来，再来称霸世界巴比伦。上帝就已经咧讲着因的遮幕后的预言，然后讲了，搁着祈祷讲，上主啊，关系即个所在就是巴比伦。你捌讲你要毁灭，要互伊永远趴远，无人徛起，连精神嘛走了。西莱雅，你甲即卷册宣读了后，就甲伊拔伫一块石头，迄落去幼发拉底河，就是伯拉河中，然后讲巴比伦会亲像安尼沉落去，袂阁兴起，
人民嘛拢亚善，因为上主要讲灾祸互因啦。亚利米的话到遮结束，吼，所以这句话写伫这个所在，互咱看起来敢亲像整卷耶利米书的结束，也不是，吼，就是亚利米的预言，特别是针对列国列邦，吼，甲这个巴比伦的预言，吼，上帝拢早到伫这个巴比伦，嘛互因有悔改机会，吼，所以上帝有写册，然后嘛有宣读。有听到的人，因也知影警醒悔改，因就得到救。但是呢，若无要听，有听到有要悔改，上帝又愿要互因来毁灭。好，所以这是咱今日看到这个真长有关这个巴比伦啦。好咱明仔最后一章是讲到耶路撒冷的这个沦陷啊。好，这是耶利米书第2版，佮讲到这件事。好，但是咱嘛，互咱最看到耶利米的结束，是上帝已经拢将话交代清楚。所以咱嘛知影，上帝对巴比伦安尼，对全世界，对咱现今的世界嘛是安尼。亲像昨伫主日礼拜所分享的信息，上帝到创世纪到启示录，巴比伦诚侪是中一个甲对抗上帝的一个角色，但是这个角色最后是会失败，完全的趴远。亲像今日咱所读的51章共款。好，咱今日分享到这，多谢明文执事咱也特别为着这个。过梅节查某孙这个慧轩伊今日要做这个手术开刀也求上帝看顾甲帮助，咱做伙来祈祷。现在特别上帝，阮感谢你，带领阮来早起来读这个耶利米书的第51章，也看见上帝你的旨意，甲你所要做的事，拢已经清清楚楚来写伫这个册卷中间，嘛已经来宣读出来。所以，我特别为着英杰甲信如的查某囝慧轩今日要伫长庚医院来进行这个卵巢的手术，也愿上帝看顾手术一切平安，也看顾题目书伫这礼拜也要来做这个心脏的支架，也求上帝也看顾保守伊一切顺遂，也看顾阮众兄弟姊妹拢会当有得到上帝你的眷顾。互阮的新生灵、阮的家庭、甲阮的同学，拢伫上帝你的带领的下面，搁一摆伫最面前，献上阮的感谢、祈祷、甲恳求，拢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阿门。好，多谢大家，祝大家平安顺遂，多谢。谢谢牧师。好，谢谢牧师，平安。安，谢谢。